目标 B3区，执行第12号紧急方案。真好用啊，这个东西。我以前还给奥托留过这种东西，难以理解。不了，记忆太多，这种小细节可以放放，等有空了，我再慢慢消化5万年的过去。哪有？作为战果来说，这已经够显赫了。唉，要不是天命和奥托，很多事情根本不会变得这么糟，这世界也会更和平一些。唉，虽然可惜了那些女武神，想想看，她们也只是被奥托摆布的棋子。我控制得很好，我只破坏了囚笼，毁了几栋建筑，还有……该死，我控制得不是很好吗？谁能面面俱到，把上上下下所有细节都考虑清楚？谁能？梅博士能吗？就算是他，也牺牲了许多人，对吧？为了胜利正义，总是得有点牺牲。唉，算了，我跟自己废话什么？赶快离开空港吧。还没想好，天下很大，哪里我都去的，但也没有哪里特别想去。也许去拜访下我的老朋友们，他们要是发现我还活着，想必会很吃惊吧。崩坏还没有消灭，往后的清闲日子不多了，至少现在走一步算一步吧。都没发现我，这东西真是太方便了。哎呀，宇都城对人工智能没用吗？呀，吼，好，嘿呀，吼，我可真仁慈，这回没话说了吧？我放过了所有人，一个也没杀。真希望你早点拥有这份仁慈啊，老朋友。奥托，嗨。也是，你这家伙哪有这么容易死？啊，我确实死了，但幸好备用身体没有放在同一个地方。行，那我再杀你一次。既然半个天命灭不掉你，这次就毁了整个天命试试。等等，干嘛？怕了？你当初对我头上开枪的时候，怎么没想到会有今天呢？你并不是坏人。你还有脸说这个？我当然不是坏人，我这是替天行道。那我们就可以讲讲道理。跟你这种人还有什么道理可讲？我确实杀了你，没错，我承认这是我的罪行。刚刚你要报仇，我并未反抗，一命换一命。我们已经两清了。我以为你要说什么两清，我只不过杀了你的一具身体，
你现在就好端端的在我面前，这算什么良心？我要杀你杀到灰飞烟灭，让你再也不能复活才行。好拖！你不是也好端端的站在我面前吗？什么？我杀死过你，你也杀死过我，我复活了，你也获得了重生。难道不是我悉心治疗你的身体，才给了你重生的机会吗？哼，真要算起来，你我不但无仇，我还对你有一命之恩呢，朋友。你在天命闹这一场也该够了吧？这里并不全是我这样的恶人。刚刚和你交手的幽兰戴尔，那些一心对抗崩坏的女武神们，不应该带给他们牺牲和伤痛吧？呸！你要去哪儿啊？不关你事。我想给你一个建议。你能有什么好建议？老朋友，老朋友，你我毕竟相识一场，在这个世界上，我算是最了解你的人之一了。我看得出你很困惑，不是吗？刚刚苏醒，还不清楚自己究竟是谁，还不适应你的身份与位置。你需要一个熟悉你的人，一个知道你、了解你的人。你需要他校正你的方向，找准你的锚点。喂，你该不会想跟我走吧？不，我指的是过去的你。你在临死前留下了一枚雨渡尘作为后手，我知道它在哪里。巧的是，它现在的持有者也是你认识的人。他在凯文·卡斯兰纳手里。奥托没有骗我，他确实完全治好了我的旧伤。现在的我，就算面对凯文也……不对，我在想什么？当然要赢。仔细想想，以前我一次都没赢过他，但我俩也没认真交过手。崩坏能的适应性上，那家伙比我还强。论战斗技巧，我则胜他一筹。我输在一手天火圣材上，孰胜孰负还很难说啊。啰嗦，我当然知道。什么叫偷？那本来就是我留给他的，这叫物归原主。我就是雨都城的主人，那根羽毛一见到我，不就乖乖的俯首称臣了吗？这玩意儿对有意识的活物来说，根本是无解的。我拿奥托试了试，从他那里复制了一段记忆，结果他完全没有察觉。到时候我也要给凯文来上这么一下，说不定他连拔出天火的机会都没有。哎，对了，你说我会不会也给凯文留过羽毛？我不要，太麻烦了。反正很快就知道答案了，何必多此一举？凯文那家伙怎么窝在这种地方？哼，地下人还不少。怪了，这里的意识都死气沉沉的，一点情绪都没有。反应很强的只有2个，不对，3个，不对，变多了。乌鸦嘴。
机甲我可控制不了啊，只好给它都拆了。嘿，吼！防卫战力还挺强。那当然，你看我有受半点伤吗？这种小玩具我砸烂不知道多少架。怎么也是好多年的老战友啊！哼，我改主意了，钱若没意思，我要光明正大的打进去。他现在好歹也是个组织的头目，尊主什么的，我去见他，岂不显得我矮了一截？我要他主动来见我。这个机会千载难逢。天命东征的失败余波未消，卡斯兰娜的小女儿又把一桩丑闻拱手送上。千年的历史中，三大家族还从未如此窘迫，而古堡议会绝不会善罢甘休。击垮卡斯兰娜家只是第一步，贵族们将用此案大做文章。他们的目的乃是摧毁三大家族共掌大权的制度，强迫我们把权力让渡议会。哼，这是绝不能允许的。卡莲·卡斯兰娜必须死。我老了，年岁渐长，人也就变得昏聩，犯下大错而不自知。远征的惨败本该为我敲响警钟，可我产生了犹豫，没有以退为进，反而落下把柄。这场对三大家族来势汹汹的弹劾，责任在我。卡斯兰娜的死刑之后，我将告老隐退，这会遂了古堡议会的意，却也让他们措手不及。可问题在于，天命主教之位，谁人可接？最理想的继承人死了，我的费迪南多。如果他还活着，东征的失败绝不会影响至此。法比安，我的第二个儿子，色厉内荏，骨子里是个卡斯莲娜。而你，奥托，你，奥托，以为我平时对你甚少关爱，就因此小觑你吗？不，无论如何，你都是我的儿子。我所有的子女中，你最复杂。继承了你母亲萨布雷斯的聪明，从我这儿学来几分权谋，阴质的部分像极了你爷爷弗兰克。
人们说你软弱无能，事实显然并非如此。你在黑死瘟疫时立下大功，足以证明你的能力。但明说了吧，你想当天命大主教，还不够格。我会将这个位子传给斐迪南的长子马塞尔。那孩子才16岁，就有一副铁石心肠，手腕沉稳老练。我和你母亲加上法比安和丽萨都会一同退休，这将让古堡议会麻痹大意，以为我们拱手交出了核心权力。待他们发现马塞尔不是任凭吩咐的小王子，而是一头雄狮时，则已无力回天。你母亲和我都同意，这是最好的决策，只出了一点意外。就是这点意外，允许你继续待在这里，听我给你开出的条件。卡斯兰娜，他已是天命乃至3大家族最大的隐患。今时不同往日，卡斯兰娜再也不是我们坚强的盟友。若是弗朗西斯还在生，绝不会让他的宝贝女儿落到这般田地，古堡议会也休想骑到我们头上。可惜世上并无如果。弗朗西斯已死，他优秀的儿女也都在瘟疫和远征中陨落，后继无人。现任家主卢卡没有他哥哥的才能，只是一条垂死的病犬。卡斯兰娜，传统的第3家族，若不将它重新纳入我们的掌控，那这处要害迟早会成为天命的阿克琉斯之钟。奥托，我的儿子，接下来我要给你开出价码，一个你无法拒绝的价格。卡莲·卡斯兰娜的小命，而我提出的要求也会是一个你没有理由拒绝的要求。我要你和卡莲·卡斯兰娜结婚。不管用什么手段，你必须让他履行当初定下的婚约。作为回报，我会保住卡莲，把家主之位交给你，并且替你收拾卢卡。就这么简单。
这谁呀？巡逻机器人都被这家伙干掉了。喂，放大，让我看看。华？不对，他不是死了吗？这个又是从哪儿蹦出来的？又是奥托在捣鬼，说好的达成同盟呢？这个混账，背后捅刀子上瘾了吧？给我接天命总部，快！喂，听得见吗？这玩意儿应该有声音功能吧？喂喂，123，123。算了，你们做好准备，天命已经被我一锅端了，接下来轮到你们了。啊！凯文，出来见我！该死！通知全体作战单位1级战情准备，由我亲自指挥，我要宰了他！还有，
绝不能为这种事情去打扰尊主。是我的错觉，还是这种地方都长一个模样？各单位注意，我是胡狼，入侵者在 B2层7号通道附近，机甲3团立刻迎击，格杀勿论。重复一遍，格杀勿论。这什么狼的，口气不小啊！嘿嘿嘿！入侵者抵达5号与7号通道交界口，1团4团包围他，把他赶到螺旋区。哎呀，好吵啊！这家伙傻的吗？哪有广播自己战术的？怕了吗？怕了就投降吧，饶你全尸。哼，原来你听得见我说话啊！这基地里的一切动静都逃不过我胡狼的耳朵，懂吗？敢挑衅世界蛇，你死定了！鼠辈藏头露尾，台词倒是说的挺像回事儿。包围他，听懂没？给我上！还来？你们不吃点教训吗？这东西根本奈何不了我。你们造机甲不要钱吗？当炮灰用？别废话，这是战术，你懂吗？哼，身外之物。去！你的战术呢？马上就来，你给我等着！电磁网络展开！可恶！笨蛋，我会飞呀！你以为通电就能麻痹我？你也就能得意这几分钟了。微波炉用过没？吃过烧鸡没有？会飞了不起啊！在我的电磁烤箱里，看你能插翅飞哪儿去！唉，中计了。只有一根，能力很弱，不到肉眼可见的距离，没办法精准操作。好在温度不算高，还有充足的时间思考怎么逃出去。你以为这就到头了吗？错了，赶尽杀绝才是我的性格。这回看你怎么办！这下时间不多了，最脆弱的地方大约是这几处。我好像闻到焦味儿了。呀，哼！投降吧，烧烂了我也没办法替你收尸哦。你说话呀！找到了。这什么破坏力？是人吗？该不会真是那个华尊主的？不会吧？这样的话，就更不能让尊主知道了。死亡编织者，该你们出场了。这位是萨米特先生。他是一位症患者，而这位
是克利欧博士。克利欧博士的事务非常繁忙，但在了解您的情况之后，他推掉了许多会议来和您会面。我不得不遗憾地告知您，和博士这次交谈只有25分钟的时间。您的下一个会议是在3点，博士，和雷奥董事。我没什么话好跟他说。恐怕没什么办法，董事会嘛。不过所有的材料我们都准备好了，只是走个过场，博士。可以了。只有25分钟，不是吗？时间宝贵的很。你去车里等我，维克托。我要和萨米特先生单独聊聊。萨米特先生，我可以这么称呼你吗？你想怎么称呼都可以，女士。你很有教养。这是个好的开始，我有预感，咱们今晚的谈话一定会让彼此受益匪浅。你知道你还能活多久吗？我不知道，哪怕现在，下一秒我就可能突然死去。得了这个病的人，最长也只能再活2年。是的。这种病目前没有有效的疗法，也没有特效药，谁也不愿投入开发一种全世界只有7个人需要的药物。除了神城医药，除了神城医药，因为我们的目的是攻克疾病，所有的疾病。我们不是为了钱或者别的什么肤浅的东西。但是，没有什么是不需要代价的，你同意吗，萨米特先生？同意。请您救救我，博士，求求您。嘘。不要恳求，萨米特，永远不要恳求任何人。我不想死，我不想死，求您救救我，救救我！啊，老天！你哭得让我不知该怎么办了。坚强起来，萨米特，我已经明白。哎呀，
你是真的不想死啊？太好了，我需要的就是像你这样的人，求生意愿强烈的人。明天上午10点到神城来，你的命是我的了，而我保证，我一定让你活下来，好吗，萨米特先生？好。我低估了狼呀！我没忘，他不出来呀！闹了这么大的动静，凯文一点反应都没有。我能探测到他的意识，锐利、沉重，准是他没错，但他的情绪毫无波动，他可能根本就不知道我在这儿。当然是闹得再大一点喽，比如把狼头给他摘下来。到此为止了。我不知道你有什么目的，但世界蛇可不是好惹的，让你见识下科技造就的生物兵器。呀，哈，嘿。你做了什么？哦，之前探测的很强的意识就是这东西啊。抱歉，但凡活物都不是我的对手。还有什么手段都拿出来吧，我赶时间。切断本能模式，惯用 AI 操纵。你做了什么？你说活物不是你的对手，我就让他们先死一会儿呗。现在我来陪你玩玩。呀，哈，嘿。怎么样？我们的科技水平可是超越这个时代整整20年的。不怎么样，比我见过的普通科技还落后5万年。我宰了你！你的手下从哪儿找的？怪有意思的。它很有用，我说的并非战斗层面上。哦，还是老一套。为了战胜崩坏，什么能利用的都要用上，对吧？
你是谁？我是华啊，你的老朋友。华从来不会叫我朋友。哦。老实说，我之前死了一回，被奥托冲着头来了一枪。现在我刚刚苏醒，很多事情还搞不清楚。我记得你，我们5万年前曾经并肩作战，所以我想我们应该是朋友吧。你和华的感觉不一样。对啊，我也觉得。我翻看以前的记忆时总是这么想。怎么回事啊？怎么搞成这样？大概重生让我看清了很多事情吧。不妨这么想吧，凯文，我是一个比过去更好的华。你好懂我啊，我也正有此意。朋友还是敌人，选吧。不打了吗？就这样吧。那招化剑云鹰厉害吧？你肯定没想过我还能这样化解天火的烈焰。化剑？哦，就是我们当年那套格斗术的化剑，我给他们改了名字，入乡随俗嘛。唉，机会不少，可惜对手是你，想抓住空隙也太难了。你还想打？不了，我又不是武痴，这就行了。现在你相信我是本人了吧？是的，你就在这里。我把它还给你，华。我还没说是为他而来呢，你猜得挺准啊，谢谢你了。你要去哪里？不知道，没想好，我也不急，等把自己的事情整理清楚了再说吧。有恩要偿，有仇要报，有一堆伙伴要照顾，还有崩坏等着我去对付。唉，不急不急，能休息的时间就这么多了，以后说不定还有机会并肩作战呢，老朋友。你要加入世界蛇吗？那可敬谢不敏。唉，我都不知道你什么时候回来的。奥托那家伙，蹦以后我就什么都不知道了。你可以问问我给你的羽毛，他会告诉你的。好，我会的。加入你嘛，还是算了，我可不想当你的部下，不如自己也建个组织好了。哎，不对，我好像以前有一个太虚派什么的，现在还存在吗？搞不清楚了，我得好好回忆一下。那也好，我这儿有几个人也不怎么想见你。在消灭崩坏之前可别死了，老朋友。对了，提醒你个事，叫我来找你的人是奥托·阿波卡利斯，听说你和他达成了同盟，告诉你他的话一句也别信。这小子今天跟你称兄道弟，翻脸就让我来害你，可见不是什么好东西。我知道。奥托想让我和凯文两败俱伤，他好坐收渔翁之利。这种小伎俩，我怎么可能上当？看，不费吹灰之力，我就把羽毛夺了回来。有什么诈？不可能！刚刚的比武你也看见了，凯文对宇都城的了解能有我深。不过，和其他羽毛不一样，有封印。我就不信了，
能量都快耗尽了。凯文这家伙怎么把你用成这个样子？别动，我先给你点能量。你连显形都费劲，再这么下去，你就得化成飞灰，烟消云散了。怪不得凯文要把你封起来。好了，回来吧。你是谁？我是你的主人啊。唉，看来记忆也消耗的差不多了。怎么说你也是我的分身，看见你变成这个样子，还真有点难受。我是你的分身？你是宇都城的一片羽毛，是我将自己的人格与思想复制后分出的个体。不知为什么你落到了凯文手上，别问我，我那是死了，我从他那里把你夺了回来，明白了吗？明白了就回来吧，把力量和记忆都交给我，我正想知道死后发生了什么呢。原来如此，你是那时候的。唉，奥托吗？他还真爱干多余的事啊。你在念叨什么呢？被他杀死的一瞬间，那一瞬间，我发动了宇都城的地灵额定功律，将自己的意识转移在一根羽毛上，压制控制律者的存在。好像有这么回事，不过我记得好像是……那具身体是被抛下的，它的里面没有灵魂。你想说什么？既然我在这里，你是谁？风景很好吧？我不喜欢高处，从很高的地方往下看，什么都很渺小。不好，这太自大了。但再往上一点儿，到了云上就很好，阳光也好，空气也好，放眼望去一片雪茫茫，白色的波浪翻腾起伏。唉，仙境也不过如此。对了，你能看见吗？你没有实体，眼睛怎么接收光信号呢？说来你也能听见我的话，唉，多多怪事。你有鼓膜吗？听觉系统怎么运作呢？是宇都城的力量。哦，好方便啊！有什么解释不通的，推给宇都城就好了。比如记忆，它应该存在我的大脑里，对吧？当年我被7个小混蛋戳穿了头，就忘记了一大堆事情。但你在一根羽毛里，它又没有所谓的大脑，你的记忆又存在哪里呢？估计答案还是宇都城。应该是吧。羽毛衰弱时，我也记不清很多事情。这就对了。你呀，落到凯文手里的时候毛都快秃了，记忆肯定也受了不少损伤。或者就是什么关键的东西坏了。于是你胡思乱想，觉得自己不仅仅是根羽毛，觉得自己才是本尊。哎呀，这也可以理解嘛。意识转移啊，记忆复制啊，总是容易搞出自我认知错误的纰漏。奥托跟我都遇到过这种事，很正常，会好的。不要紧，我会帮你的。
再怎么说你也是我的分身嘛，就像姐妹一样，不分彼此。等你想清楚了，再把力量还给我也不迟。哎，算了，你也别还了，我不是个小气的人。那么多羽毛我都分出去了，连奥托都塞过一根，还计较你吗？跟我一起走吧，咱俩正好搭个伴，一个人也太无聊了。你要去哪里？回太虚山。喂，你还好吧？一整天都不怎么说话，要是不舒服，就从我这儿尽管吸收崩坏能好了。好不容易救活你，不想看见你消失。不必了。行啊，随你。我很不理解，什么？你为什么对我有这么大的敌意？我就是你，你就是我，咱们是一心双体，你应该更能理解我才对啊。我提醒你，不要说什么你才是真腐化这种话，我心情不好。也许你自己并没有发现，你的情况并不正常。哼，说呀，我听着呢。你真的是浮华吗？就我所见到的，你和他并不相似，甚至可以说是截然不同。也许你拥有他的记忆，也许你在他的身体中苏醒，但你是一个全新的存在。说什么傻话？我有他的身体，我有他的记忆，我又不是他，那还能是谁？我倒觉得奇怪的是你才对，明明就是一片羽毛，反而一副自己才是正主的做派。你以为我没注意到吗？你总是拿着长辈看着孩子的眼神盯着我。没必要，担心你自己吧。不过你有一点说的没错，不需要被以前的我束缚住，我现在是全新的我，干嘛要学曾经的样子呢？我做自己就好了。我看可以这么定义，你就是过去的我。过去的我难道很好吗？也不见得吧。我的老朋友，他就是个被过去束缚的可怜人。从没死去的那一刻起，这个人的时间就静止了。你和他还挺像的，值得吗？就为了梅博士，他已经死了。凯文是为了人类而战，他的觉悟并没有那么简单。为了人类，嘿嘿，一个个都口口声声为了人类。比如这个，他是不是也成天把人类挂在嘴边？但他脑子里只有一个死掉的女人，别的一点不剩。得知他和凯文联盟，让我吓了一跳。但想想，这俩人确实挺配。算了，不说他了，他好歹救过咱们的命。为什么要让我看这些人？因为我想，因为我能，因为宇都城方便。再说，我又不是特地给你展示的，我就是有感而发。哼，过去的我，这个孽徒死了吗？我懒得回忆了，你记得不？他死了。没印象，好像不是我亲手杀的。唉，过去的我总是那么善良，心慈手软。你恨他们吗？我都不记得了，还谈什么爱恨？只不过杀人偿命，天经地义。我还是一手把他们养大的师傅，别说报仇，让他们去死也得乖乖听我的。养虎为患，我绝不会再犯这样的错误。
圣弗雷亚已经没了吧？我不知道。哦，他们的情况呢？你知道吗？我的记忆离现在有一段时间的断层，在那之前发生的事情，我可以告诉你。好啊，那就在路上说吧。我可以问一个问题吗？随便。你为什么要去太虚山？那里并没有什么新鲜的事情，在很多很多年前，它就被遗忘了。我其实……我刚刚苏醒，明白吗？我什么都不知道呢，脑袋里一片空白，就像个刚出生没多久的婴儿。你能指望婴儿规划好自己未来100年的人生吗？但我已经规划好了，因为没办法，因为我是浮华，浮华有他必须做的事，我很清楚这一点，但我实在提不起精神。你可以说我在逃避，我确实在逃避，我连自己的记忆都不敢回顾。但是时间不等我，敌人不等我，战友们也不会等我。我必须接受这个事实，我必须接受自己，必须成为华。我想去一个能够被称为家的地方，所谓落叶归根吧。我想去那儿看看，也许拥有了归宿的人，就更容易接受自己一些。这篇又是奥托的，原来有许多记忆是我从别人那里取来的。真不喜欢我以前的行事作风。我知道你也瞧不上我，是担心你。有什么可担心的？我现在的感觉可好了，从没这么好过。自醒来后，我第一次觉得自由，无忧无虑，无牵无挂。我也终于明白了我是谁，我就是浮华，就这么简单。这座太虚山就是我的故乡，走在这里，一切都那么熟悉，又那么新奇。这些羽毛，这些记忆，都是我的，有无数的可能性在等待我。我不知道该怎么选择，但无所谓，我有的是选择。这就是归属感，我很好。履行和我的婚约吧，你知道我不会让你死的。天命并不关心我的死活，也不在意我和你的关系。我答应了你，就是成了主教用来控制卡斯兰娜家的人质吧？对。可是那又如何呢？既然这桩婚约只是个幌子，那它以后也可以是个幌子。重要的是，你活着，卡莲。只要你活着。活着，也许是很重要吧，但背叛了自己的心，扮演一颗棋子，这样真的是活着吗？那样的活法，我觉得并不比死亡高贵。你回去告诉尼可拉斯主教，卡
卡莲拒绝他的要求，这是他自己的决定。我无法苟同天命的所作所为，我唾弃天命披在光辉外衣之内的漆黑心肠，绝不为了保全性命而屈膝。卡莲·卡斯兰娜宁愿一死，这是我的抗争，就只是抗争。我明白，卡莲，我真的明白。但我不会让你死，不管要用什么手段，不管你答不答应，我绝不会让你死。谢谢你，我的大发明家。你带着酒吗？我想喝一点，就喝一杯。这是我送你的那瓶红酒吗？对，真好。也许在某个世界，这儿也有一根，也太多了吧！我在山上留了这么多雨都尘。哼，你是？我是你的主人。把记忆和力量还我！看看人家，你要是有他这么懂事就好了。我瞧瞧这段记忆。啊，是梅博士，应该是些无关紧要的相处片段，我把它们取了出来。留着也没有意义，是没什么意义。他在讲他的计划。哼，我为什么这么听他的话？拿结果来说，人类在他的领导下一败涂地，几乎全灭，甚至得用冷冻舱躲到中烟消失才敢出来。送去探索宇宙的方舟不知道去哪儿了，躲进量子之海的恒沙连音讯都没有。博士是个彻头彻尾的失败者。我真搞不懂，为什么全人类都以他马首是瞻。他站了出来，承担起引领我们的职责，人们信任他的勇气与决心。就是不信任智慧，行吧？飞蛾扑火的勇气，玉石俱焚的决心，好哎。反正这一次，我再也不要听他的了，也不要服从奥托，不要跟随凯文，一切我都要自己做主。我将扭转万象，让一切再不相同。你瞧着吧。呀，吼，嘿，吼，驾，哈，嘿，吼，呀，吼。这里应该是很和平的，记得附近还有个100余人的村子。和平跟咱们有关系吗？这个世界都用不上这个词了。
既然有这么多死士，那个村子应该是凶多吉少了吧？我们快些赶去。为什么？哼，那村子与我何干？这世上灾难那么多，绿者接二连三的蹦出来，干嘛还要在乎一个小村庄的事？那是……现在也没有什么入魔必诛的说法了吧？剑心碎了后，这限制不就没了吗？梅博士的神音不会在你我脑子里捣鬼，要我们干这个干那个啦。但这是正确的行为。什么是正确的，由我说了算。正确在哪里？你说说。如果有被困的人们，我们能救他们一命；如果没有，我们也可以防患于未然。此行对你的打算并无妨碍，这是侠义之举。没错，路见不平正该拔刀相助。反正对我来说，只是举手之劳。呀，吼！哇，好大的石像啊！没人，也许躲了起来，也许都死了，都成了死士，这也好。现在我们只需要把死士打扫干净就行了。嘘，有声音。他被侵蚀了，他还没有被转变呢。但是这样的程度，闭嘴！你是来救我们的吗？放心吧。告诉我，这里发生了什么事？人们突然发疯了，就在刚刚，大家突然变成了白色，好多好多，到处乱砍。刚刚是今天发生的事吗？求求我，求求你，救救我！我会的，我会的。等我回来，好吗？你想怎么做？替他报仇。这不是他想要的拯救。我只能给他这个。你也知道，他活不长了。至少这个我还比较擅长。再找一找有没有其他活下来的人吧，总要尽力去试一试。行。你感觉到了吗？远处有个大家伙，也许他就是始作俑者。走吧，我去宰了他。
没事了，我把坏蛋全都打倒了。大家都恢复正常了，你很快也会好起来的，放心吧。你是仙人吗？你认识我？不，但你长得很像那雕像。你看那座雕像，阿爷说那是太虚山的一位仙人，他总在我们遇到危难的时候出现，救世人于水火。这座像是我的祖先们塑的，我还记得以前它没有坏得这么厉害，它那时好漂亮，就像仙人。哎呀，很简单嘛。瞧，这是你记忆里的样子吗？是的。你杀了他？我让他做了个梦，在梦里这些都没有发生，一切都称心如意，他可以快乐的活着，直到死去。你说让我救他，我能做的就这么多。哼，我真好看。你今天都不怎么爱说话，肯定是有话想说吧？没关系，我心情已经很糟了，所以你怎么讲也不会更糟。想说就说吧。我曾在太虚山布置了众多轩辕剑和雨渡尘，寻常的崩坏很难对此地造成影响，而我们到来之后，崩坏就爆发了。只有一种解释。好了，我只要一个念头就能让你闭嘴，也可以轻而易举地让你消失。你是一片雨渡尘，是上个世代的律者，我本该立刻把你毁掉。你说的一句话都不能听信，但我尊重你，我允许你独立存在，允许你跟在我身边。你应该对我的尊重表达敬意，不要再试图扰乱我的思绪，崩坏。我给予他的太多了吗？当初的我为了什么而创造他？所以他才那么真实。可那样的话，他就会消失。奇怪，我好久没有和自己对话了。怎么可能？我被他掌控，我失去了自我，成了羽毛的傀儡。不，他从来没有试图影响我，他才做不到。我不要。
说说他们的事吧。在来时的路上，我都告诉你了。当时忙着赶路嘛。所以，奥托杀死我之后，什么也没有做。对，出手的是姬子，他不顾一切地唤醒了被空之律者封印的 Kiana。他死了吗？他掉进了虚数空间，我再没有得到他的消息。真可惜，他是位可敬的战士。可是，把弑神装甲交给姬子，不是我自作主张的决定吗？既然奥托认为我拦了他的路，他应该出手拦下姬子才对啊。他的目的是用爱的力量换回律者，至于牺牲者是德丽莎还是姬子，对他都没有分别。就是说绕了一大圈，一切还是按照他的剧本走。哼，这家伙是什么人？是神吗？他像不像这个世界的主宰？不对，主宰不合适，他就像是编剧，说什么就是什么，反正都在他的计划之中。你忘了500年前他有多惨？可他就猜不到我会复活？他知道的，他特意治好了这具身体。不，他猜不到我会这样复活。你知道我是怎么揍他的吗？你说过很多遍了。真的很有意思，看他的眼睛就知道，他绝对没想到会死在这里。他不过是换了具身体。那也算是死了。毕竟，我应该这么做。这边，前方有崩坏的味道，竟敢在我的家乡撒野，也不看看这是谁的地盘。唉，难得回一趟家，做做大扫除也不坏，你说呢？太虚山从未有过这么强的崩坏反应。对，活动活动筋骨，身心都会觉得舒畅，你觉得呢？不，我感觉不到。大扫除是个好点子，好点子。唉，我有点厌倦了。我应该做什么？应该去哪里？不能总这样拖延下去。外面打扫干净了，接下来，我一直在逃避，在拖延时间，但该来的总是要来，是时候收拾自己的心情了。我在这座山上找到了多少雨都尘？10片有吗？不止。每一片雨都尘都是我的分身，它们归还了属于我的力量与记忆。收回的越多，就越难对这世界无动于衷。休息的时间要结束了，我得成为浮华了。你做好准备了吗？你希望我把力量交还给你？我希望你成为我的一部分。这是不可能的。我明白，我也很抱歉。你是个很好的伙伴，有时候我甚至觉得你就像一位姐姐一样。不是你以为的那样。来，你试一试吧，我不会做任何抵抗。你试试来吸收我吧。只要我不同意，你想反抗也没办法。哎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是2个不同的灵魂，
不同的灵魂，你代表过去，我代表现在，仅此而已。才不是这么愚蠢的理由，对不对？真正的原因是，你觉得你比我更纯正，你认为你是个比我更配得上的浮华。即使你只是一根羽毛，你应该已经知道这是事实了。事实？事实就是除你以外的所有羽都臣一见到我就俯首称臣。事实就是只有你脑子有问题，以为自己说的都是对的。你太固执了，看不清楚事实的人是你。你还活在过去，明白吗？你还把自己当作梅博士的工具。时代变了，我们不用扮演融合战士，不用扮演女武神或者圣弗雷亚的学生，我们可以做自己了，真正的自己。你看。一切都从这里开始，这是早期记忆里最鲜明的一幕。现在想想，其实事情早有眉目。袭击爸爸的那个东西，不用说就是所谓的死士了。崩坏不是瞬间爆发的，它总是慢慢积攒力量。我的生活早就和崩坏相连了，但直到这里，这儿才是我第一次真正面对它。甚至连这女孩的名字都忘记了，但这一幕却依然清晰，因为就在这里，我们做出了选择，选择了战斗，就是你一直念叨的行侠仗义呢。现在的我们根本不把这种程度的威胁放在眼里，区区杂兵来多少都不是问题。嘿，吼呀，吼！这又说明什么呢？说明我们拥有力量，我们不再弱小，不再任人宰割，不再听由摆布。对，不再听由任何人摆布。答案显而易见，我的朋友，凶手就是你。这是在战场上养成的习惯吗？您指什么？你的步伐。步距总是同样的长度，3又1/2个脚掌，有条不紊，说明你受过严格的军事训练，后跟着地，非常谨慎，不发出任何声响。我猜想，也许你是在执行隐秘行动时养成了这种习惯。您猜错了，福尔摩斯。推理是这样的，我的朋友，有时它能带来真相，有时它只是一纸笑谈。真的？我在哪里猜错了呢？您擅长观察，但您不擅长分辨谎言。确实，推理的基础都建立在真相之上，谎言是他最邪恶的敌人。正因如此，你我才是最好的搭档，亲爱的华生。我什么也没有做，福尔摩斯。作为你的助手，我只是陪你从这儿到那儿，听你的推理，帮你抓住试图逃跑或反抗的犯人。华生，我有个秘密要向你坦白，你愿意听吗？
好啊。我作弊了。作弊？我指的是案子。我作弊了。对我这样的破案狂来说，这简直是种要命的折磨。但有什么办法呢？就像你说的，我太擅长观察了，我的脑袋又太过聪明，很难忽略显而易见的事实。恐怕您得解释得更清楚些。我知道凶手是谁。您总是能推理出真……不，我在推理之前就知道了，甚至毫无头绪的时候，我就知道凶手是谁。这不好玩，说实话挺让人丧气的。要是你提前知道了谜底，解谜这件事就变得没什么趣味了，甚至有些折磨人。但最折磨我的是未解之谜。告诉我，亲爱的华生，为什么你总能发现真正的凶手？您知道了。大约过了2个案子。一开始我以为只是巧合。你看着每次的真凶时，呼吸都会不自觉地加快，眼神也不一样。可每个案件都是这样，我就不由得起疑心了。到后来，我试过把这当做一场比赛，看看是不是每次的推理结果都和你的灵感一致。结果令人振奋，又令我沮丧。我不得不承认，这个聪明的东方人就是有些奇妙的法子，只要看一眼，就知道对方清白与否。我很抱歉，福尔摩斯，我总是忍不住。我担心，如果我们犯了什么错，让真凶逍遥法外。真的很抱歉。我知道您把推理当作毕生乐事，我绝不想剥夺这种快乐，所以才没有告诉您。别太自责，亲爱的朋友，也有一半得怪我这该死的观察力。我保证不再这么做。倒也不必，真相永远大于个人的愉悦，否则我与恶徒何异？不过嘛，你能不能稍微晚一些再动用你的灵感？我是说，要是我推理错误，你再指出来。您的推理从没出过错。事无绝对，人总会犯上那么1-2个错。但那样会有损您的名声。哦，华生，我的名声，那是最不重要的事情了，我一点都不在意，真的。那好吧，我就知道可以信任你。你和我，咱们会是伦敦犯罪界的梦魇，一切谜团都逃不过你和我的耳目。好了，我们赶快回贝克街去吧。雾眼看着是越来越大了。相信我，朋友，我已经有眉目了。不消数月，我准能逮住你们主教想要的那位莫里亚蒂。你记得他吗？从未忘记过。那你应该也记得他是怎么死的，对不？他在澳洲支部变成了绿者，我们想尽办法救他，我们好不容易来到他面前，他没有攻击我，他还记得我，他叫我的名字，对我微笑，然后梅博士命令凯文杀了他。好讽刺啊！每次想起凯安娜的时候，我总会想起队长，好讽刺啊！那个时候，如果有人愿意听我说话，
如果梅博士给我一个机会，可我们只是工具，我们无话可说。如果最上头的人认为绿者无可救药，我们就什么也做不到。你在怨恨吗？怨谁？梅博士已死，上个时代遗留下来的也只有几个人，我已经没有可怨的对象了，只有悔恨。我拾起的回忆越多，对自己的悔恨就越深沉。为什么总是唯唯诺诺？为什么总是优柔寡断？为什么把选择都留给别人？为什么不随心所欲的战斗？苍玄和丹珠提出加速文明发展的时候，我明明知道这会产生无法预估的变数，明明知道这样有可能发生可怕的悲剧，但我没有拒绝他们的请求。我们不能预知未来，不能预知，但可以避免。他们的职责是辅助我，不是吗？我当然有权否决苍玄的提案，哪怕在当时看来不近人情，可至少这些怪物不会产生。当时也是丹珠主动提出要亲自去弥补自己犯下的错，我可以强行要求他留下等我回来，我却没有这么做。作乱的蚩尤几乎毁掉了半个南海，许多人因此而丧命。我不明白，有战争就有牺牲，我凭什么会觉得这些平民的性命比我重要的朋友，比我的得力助手更重要呢？我为什么不放下别的事情，用最快的速度赶来消灭蚩尤，拯救我的友人？我必须将全人类的福祉放在首位。胡说八道！必须？谁规定的？梅博士吗？我干嘛要听他的话？这么多年过去，这所谓全人类的福祉又在哪儿呢？等我赶来，蚩尤已经被封印了，这儿就只剩这种臭鱼烂虾。我也一直为此而深深懊悔，因为你就是我，我的痛苦你一定也能体会。瞧，我俩并不是不能相互理解的。别懊恼了，想想看，我这一生犯下的错又何止这一个？
这是清茶草原。是啊，500年前，天命的远征军打到了这里。别找了，那几个小坏蛋我没变出来，他们在这场战争里本来也无足轻重，犯不着给自己添堵。我以为你说的错误是指他们。他们当然也算，不过没有他们就没有现在的我。再说人都死了，有几个我没印象了。林霜死了吗？他是500年前的人了。唉，可惜了，那孩子才是货真价实的怪物啊。他的事情你没有告诉凯文吧？他知道。哦，怪不得他这次出事对伤痕计划这么有信心。活生生的完美例子珠玉在前。嗨，不说别的了，你看这战场，这才是真正的战争，真正的地狱。蚩尤造成的灾害和两国之间的大战比起来算得了什么？但是要不是天命动用了神之剑，你我根本不会插手。这是什么道理？死的人多人少不重要，有没有崩坏反倒成了要紧事。这时候梅博士就不提什么全人类的福祉了。战争是文明发展必不可少的环节，它是自然的规律之一。我们对抗崩坏，是因为它违背了自然。行吧，怎么说你都有理。你知道吗？这家伙就是一切的罪魁祸首。卡莲·卡斯兰娜，我在这儿饶了他一命，似乎还点拨了几句。他回到欧洲后背叛了天命，带着封印第12律者的盒子逃跑，被处死了。因为他的死，奥托·奥波卡利斯决定多活几百年。这小子夺权了天命，把欧洲搞得一团糟，又跑来神州捣乱，最后当上了大独裁者。这个时代的崩坏进展，可以说都是奥托一手炮制的。你我现在这么惨，他是最应该负责的人。而让他从500年前的纯情小子，变成现在的狡猾人渣的关键转折，就是这一天。要是那一天我们直接杀掉卡莲和挡在他面前的奥托，一切就都会改写了。你不应该用后世倒推前世。哼，既然不谈以后，只谈当时，天命将我们烛火至鹅的神之剑挪为己用，为一己私利多次发动侵略战争，甚至攻打你我发誓守护的神州，令神州生灵涂炭。这样的组织为何要留？就应该在此消灭天命，彻底摧毁这支远征军，夺回属于我们的神之剑，粉碎邪恶的野心。呀，吼！呀，吼！看，你可以做到。住手！干嘛？你知道这是假的呀，过过干瘾而已。这是属于我的幻境，我想做什么就做什么。你还不明白吗？看看你的所作所为，你还不明白吗？我明白什么？我明白我拥有怎样的力量，我明白自己肩负怎样的责任，我更明白应该如何做到这一切。不靠梅博士，不靠奥托，不靠凯文和他的世界蛇，我福华，我将用我的方式拯救人类，我将战胜崩坏。不，我不能让你这么做。你这人也太扫兴了吧！还没有发现吗？你并不是你宣称的那个人。又来了，唉，看你这么执着，我都不忍心点破。喂，你只是根羽毛啊！你要接受这个现实，不能一直欺骗自己。听好了，你并不是这具身体的主人，你和他完全不同，有许多无法解释的疑点。好好想想，宇渡城已经毁了，你只有几片羽毛的分身，为什么能操控意识和记忆，制造幻境？我和宇渡神朝夕相处，身体留下了肌肉记忆。不，那样是不可能发挥出这么强的力量的。够了！
你终于发现了。发现什么？我什么都没发现。是你太烦了，区区一根羽毛，别对我指手画脚的。你的苏醒是有缘由的，一具没有灵魂的身体，不可能凭空诞生出意识。闭嘴！你并不是在对抗崩坏，仔细想想，你的所有行动，破坏天命，攻击世界蛇，其实都在执行崩坏的意志。不管你用多么正当的理由欺骗自己，行为是不会说谎的。你只会做一件事，那就是破坏。因为你是一个律者。你说我是一个律者，可是我一直的信念都是对抗崩坏，不是吗？难道崩坏会允许这样的使徒存在吗？一边拿取他的力量，一边向他高举反抗之剑。这个时代的崩坏与律者不同以往，你想要的例子是有的。乔伊斯、瓦尔特、提安娜都是以律者的身份与崩坏战斗。可那样的话，我是不是律者又有什么关系呢？只要我站在人类这一边不就好了吗？重要的并不是你的想法，而是行动。在我看来，你虽然认为自己是为人类而战，但所作所为无不使崩坏得利。你破坏了天命与世界蛇，而他们是现世最坚定的崩坏对抗者。从你的态度来看，只要一有机会，你就会对逆商做同样的事。我不会破坏逆商，我不信任他。他网罗了许多具有极高风险的角色，提亚娜、布罗尼亚、牙医和希尔，前3个都已经成了律者。你能否认这件事吗？难道德丽莎和希尔不也是极具潜质的律者宿体吗？这一切很可能都在奥托的计划之中。我才不要成为奥托的棋子。你指控我是个律者，但你的证据根本没有力量。你想说我是个威胁，可又拿不出合理的说辞。我倒要问问你，你就一定是正确的吗？你说我脑子里的声音是崩坏意识在蛊惑，那你不是更可疑吗？你是连肉体都没有的存在，你的戒指是上个世代的律者核心。哼，如果说我们中有一个人是崩坏那边的叛徒，很显然你比我更合适。那绝不是我。我也能说一样的话，这种话有什么意义？你看，这里只有我们2个人，我不费吹灰之力就能销毁你，可我没有这么做，为什么？因为你是我的朋友，你是另一个我喜欢你。我不会仅仅因为你得罪了我而杀掉你，这不正是我拥有人性的铁证吗？这只是你不知道自己是谁的证明。你留下我，并不是因为什么喜欢，只是需要另一个人肯定你、支持你而已。真是的，跟你这个人完全没办法交流啊！那是提亚娜和布罗尼亚。你不要把他们牵扯进来。谁说要牵扯了？放心，我只想让他俩来帮个忙。我们俩争执不下，除了给彼此添堵外，根本没有意义嘛。旁观者清，谁才是对的，谁才是应该存在的浮华，当然不由我俩说了算。现在好办了，你看，裁判这不就来了吗？唉，你们花了好久啊！我的
都等得不耐烦了。